缺乏维生素 D 有十大征兆，容易感冒、肥胖、疼痛都上榜。缺乏维生素 D 不但长期有骨松风险，甚至可能导致失智、癌症上升。如何知道自己缺乏维生素 D？ 药师表示，缺乏维生素 D 有十大征兆：一、深色肤色；二、容易疲劳、焦躁、抑郁；三、50岁以上；四、体重超重或肥胖；五、骨头疼痛及慢性疼痛；六、容易或经常生病或经常头痛；七、免疫力下降，容易感冒或感染；八、肾脏或肝脏疾病；九、胃肠道疾病；十、伤口愈合能力差。聪明摄取维生素 D 也有三大诀窍：一、补充含维生素 D 的食物；二、适当日晒；三、补充营养辅助品。没有最健康，只会更健康。快上 LINE 加入好友 Top One Health。